大家好，我是电竞教师老王，今天继续给大家介绍一款功能强大的屏幕演示工具，叫做水豚助手。这款软件应该是一位老师结合我们教学实际研发出来的。这款软件它有如下几个功能：鼠标换皮肤、屏幕画笔、放大镜、聚光灯、屏幕放大、倒计时。这些功能和我们以前讲的 CMeet 等屏幕演示工具都很相像，但是这位作者他进行了优化，使其使用更加的简便。下面我就给大家操作一下。首先进入它的官网水豚 app.com 之后点击立即下载就可以下载。这个版本仅支持 Win10 以上系统，暂时不支持 Win7。这个软件我已经安装好了。下面我们就演示一下它的功能。使用这类软件基本上都是用快捷键的。下面我就分别按一下快捷键，演示它的一些功能。功能最强大的各种各样的鼠标皮肤，点一下它。这是钢笔，这是铅笔、糖葫芦等等那么我想隐藏它呢，就可以按快捷键 Ctrl+Alt 加 Z， 就出现正常鼠标了。再显示呢，我们就可以选 Ctrl+Alt 加 Z， 我们可以选定为无就可以了。第一功能屏幕放大，按 Ctrl+1， 按 ESC 退出。第二画笔 Ctrl+2， 撤销呢可以用 Ctrl+Z。 第三个 Ctrl+3 是矩形，我们按住3F 键画正方形，按 ES 取消。Ctrl+4 是箭头， Ctrl+5 是文字。好，这是文字。Ctrl+6 这是一个便签，你好。 ESC 退出。Ctrl+7 放大镜。Ctrl+8 聚光灯。Ctrl+9 这是白板。Ctrl+0 倒计时。还有清屏、隐藏和显示等等，这几项功能我就给大家介绍完了。这些还可以进行一些设置，屏幕大小、画笔大小等等可以进行设置。下面我们就看设置。第二项，屏幕放大可以放大倍数，还可以更改它的快捷键。放大镜可以选定放大区域、放大倍数，更改快捷键。聚光灯、白板、倒计时，这些功能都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进行设置。下面看一看常规设置。第一个呢，可以开机自动启动。第二个呢，可以隐藏工具栏，录屏的时候看不到它。第三个呢，隐藏和显示浮动球。我点一下这也是浮动球。在这里一些工具可以界面化的进行调用，比如画笔、便签这些工具是比较好用的，也很好安装下载。大家可以记住这个网址：拼音水豚app.com， 大家可以自行下载使用。好，今天老王的视频就到这，下期我们再见。